好，当这个开机的时候会有声音，那这声音来自于哪里呢？这里，哦，它会动一下。那我根据人家给我的指导把它拆开来，同时把这一片也拆开来它软木的话有两边，那里面那一边呢，我把它垫高垫高，让它原来接触是平面对平面的让它垫高一点点，可是仍然有这个声音，所以我再继续拆，再来找。